美商科部的观音厂明仔载就要收起来，不过资方伫顶礼拜五才通知员工，造成259名台湾劳工强失业，其中有真侪是中高龄劳工。今日进行劳资前期调解，桃山总和科部公司企业工会就抗议科部行为，另外因也要求讲要有关于厂的补偿协商，而且也要甲因进行就业的媒合。美商科部传出观音厂摆伫原厂，资方顶礼拜五才通知员工引起争议。桃山总甲科部公司企业工会31召开记者会抗议科部突然停工，要求长市政府徛伫劳工立场，但资方完成官厂补偿协商，才进行就业媒合。全面关厂，我们的非常错愕。有一些年轻人，或者是说我们老年失业，我们是年资外乘以5个月，这个诉求我们是绝不退让，意思就是说，好像你也拿不到了，赶快啦，你们赶快去找工作，对我们工会还有所有劳工的权益是相当大的一个打伤。透早，劳资双方进行前期调解，劳团表示，美商科部公司伫台湾设厂登记设立，却突然以成本考量停工，造成259名台湾劳工失业，其中真侪中高龄劳工。要求公司正面回应工会提出的关厂补偿费方案。资方表示，会积极甲政府相关部门合作，也会甲工会进行协商，妥善做好员工后续安排。严格按照政府的法律法规的要求，提交了我们的这个歇业的计划书，通知了我们的工会。我们也召开员工大会，跟员工做了沟通。计划书的内容就是9月30号起才开始分批解雇员工。我们也要求科目公司必须要按照他的解雇计划书。目前员工也是正常上班，一切等工会甲厂方协商结果。针对劳团要求市府伫劳资协商完成进程，停止就业媒合工作，劳动局表示，面临大批劳工都要防时头路，会先提供就业资讯，等到契约关系终止了后，才会提供就业媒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